有方向而没有行动，你根本原地踏步嘛。对。所以行动重不重要？当然重要。方向呢更重要。是不是在福音书里面有这么一个例子？有的人是奉主的名医病、行异能、赶鬼都有功效哦，还是奉主的名啊？但是到后来主怎么说？你们这些什么人？不法的人，我不认识你们，或者我不称许你们。他动了很多，做了很多，还很有果效。鬼都赶出去了，也能够行异能了，但是呢，却没有蒙主的称许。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应该有行动，我们也应该有行动的方向。就在这份知识里面，当年弟兄在他这个知识的分享里面就讲到，主昔日行动有恢复新约福音祭司的责任，有恢复家聚会为着喂养初信者。有恢复对圣徒的成全，为着做新约执事的工作，以及恢复申言，为着建造教会，做基督的身体。请问这是不是我们所说的新路的架构？生养教建，福家排虚，这是什么？这是行动。方向呢，就是建造基督生机的身体，预备新妇做新郎的配偶，以及带进神的国，做神圣生命的扩展，为着神永远的行政，完成他永远的经纶。换句话说，你生也好，养也好，教也好，建也好，福也好，家也好，排也好，区也好，都是在这个行动里面。那个行动一直持续，那个方向定准的话，就是带进基督身体的建造，带进心腹装饰整齐，带进国度的来临。这是主今日行动的方向。阿们。好，我们就看我们手上纲要，这是6篇信息，总题就是主今日行动的方向，但是有3方面的目标，或说那个什么，该达到的，就3方面，就是各位手上的第1大点、第2大点和第3大点。然后呢，这纲要里面的每一个终点，就是每一篇信息的偏题。6篇信息的偏题。这次我是说很盼望或者很建议在座。当然是你们受成全没有问题啦，你们够得上，特别是亲职的弟兄姊妹们，能够好好把这6篇信息好好拿到那个光碟的话，那个录影的录像能够好好看一看，特别是听那个原文，当然听翻译没有问题，但是呢，为什么要听那个原作的？有7位弟兄来配搭的分享，每一位弟兄在前面那个前言有相当多的时间，相当多重的负担，一直在传输，一直在讲，所以呢。我们盼望建议弟兄姊妹能够好好看到这个现场那个信息的那个录像的话，你摸着弟兄那个话的是吧？那个开头那个负担的话，那个灵实在是真正感谢主。特别在末了一篇的时候，是由是李荣辉弟兄他讲话，不要以为感谢主又是特会了。我们一年是3个特会4个训练嘛，一年7个节嘛，到了这个特会又加了6篇信息。他说不要只觉得6篇信息而已，说了这样的负担，这样的题目，主今日行动的方向，你不止6篇，不止10篇，甚至是60篇都不止啊！请问我们传福音是不是建造基督身体？传福音是不是来装饰心腹？传福音是不是为了带领众人都进神的国？所以这些点点滴滴，这个心中的实心，我们的行动，我们的服侍，我们的侍奉，都是为了在这个行动里面达到那个正确的方向。所以不要认为这6篇信息只是又是6篇信息的我知道一下，亲爱的弟兄，亲爱的姊妹，我们都在这个行动中，也在这个正确的方向里，达到基督身体的建造，达到基督。装饰整齐，达到国度的来临，加速国度的来临，主就回来了。好，那这样的话，我在附带里面弟兄姊妹清楚了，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手上纲要，关乎头2篇，就是一个重点，就是一同读第1大点，基督身体内在的建造。好，第1重点，弟兄来读。受基督宇宙身体做成经纶是目标的以下所支配。换句话说，身体说又讲身体，对。你要讲别的没有，我就是讲身体。阿妹，到主人还讲身体，为什么？因为这是主的行动，这是主行动的方向啊。阿妹嘛。所以呢，我们
真的，我们知道身体会讲这里，但是真要有个身体的实际，怎么证明？哦，到新店去啊，可能我们这一会之后也会有这个分享啊。我已经在中条已经参加过了，所以呢，我就可以不必来了嘛。如果有这么一个感觉，我们可能就缺少什么？2个字：身体的实际了。不是说来捧个人场，不是。为什么？这是全教会的带领，这是全地的带领，这是这份职事在众教会的带领。我们要不要跟上去？你看这个第一终点，其实它是偏题啊，什么？那个意象你抓到没有？你真的看见有意象的话，你的生活、你的侍奉、你的行动、你的方向就在这个正路上了。好，我们6个小点，其实是6个大点哈，我们彼此阅读一下。请弟兄读第一小点，这边读掉，预示列队，弟兄们来。记住今日行动的方向是要建造基督身体的身体，做经过过程，并分治之神，在他神圣三一体的身体，使他得着完满的彰显。第二，基督的身体是三一神。在基督里是基督的神圣构成。弟兄，神的经纶乃是要为着他的儿子产生一个身体，这身体实现神的心愿，就是彰显神以及毁坏撒旦。姊妹，身体乃是神儿女生活与工作支配的定律。弟兄，主的恢复是基于基督只有一个身体，这身体。姊妹，我们需要。你看，点点都是2个字都出现，身体的生活，身体的配搭和侍奉了。因为什么？这是主今日的行动，这跟着主今日行动的方向。很稀奇的哈，我们几乎每一次特会训练，或有标语或没有标语，几乎就是4句，连冬夏季训练不过4句标语。不过这一次感恩节特会只有6篇信息给我们的6句标语。6句标语，我读第一句哈。我们需要做宇宙的基督徒，有基督宇宙奥秘身体的宇宙观。这身体乃是那普及宇宙、包罗万有、延展无限、充满万有之基督的彰显。弟兄姊妹们，我们人受时间和空间的限制，我们是在一地，气死兄长，阿们。这是树林，阿们，我们给他，阿们，感谢主，这还是我们的女婿，是不是？阿们，感谢主，我们百川的弟兄，我们是在一地，但是呢，我们的度量，我们的感觉应该是什么？应该是全地，阿们，这个是应该是宇宙啊！我们是做一个的基督徒，还是一个教会基督徒，还是宇宙的基督徒呢？就看我们的启示，就看我们的意向，就看我们的那个感觉，是不是全宇宙啊？感谢主，因为是宇宙的基督徒，有个宇宙观，所以呢，我们必须要有这个身体的意向带进这个正确行动的方向。好，这是第一篇哈，来，我们看看第二个终点，一同来读下终点。在以弗所说基督身体的启示与建造，请一同读第1小点。以弗所说的每一章都从特别的观点揭示基督的身体和三一神身体的奥秘。我们必须祷告，好得着智慧和启示的灵，使我们看见基督的身体是生命中拔尖的启示。我们一般以弗所书，这是高的，讲到宇宙性的教会，就是至少有7方面的所示。教会是什么？是什么？是身体，是新人，是心腹，是神的是神的家，然后还是神的战士。但是呢，今天你在这个宇宙的意象里面，这个宇宙观里面，你再来看以弗所书啊，就把那个字就跳出来了。你章章都读出2个字：身体。第1章有身体。第2章好像没有身体这个字，但是还是身体的那个过程，身体的行动，身体的方向，一直下来，这边告诉我们，揭示基督的身体这三一神生机的奥秘。所以呢，就在接着第1章给我们智慧和启示这里呢，看见基督身体是什么呢？是圣经中拔尖的启示。我们都很注意外在的一些的变动。当然，世界局势是神行动的指标，
这是今年春节长老训练第一篇信息讲到的。哎呀，大概是不是又什么什么情形呢？又什么战争啊、饥荒啊？我们广传福音啊，是不是好像敌军都快出来了？好像什么什么什么？是不是圣殿快建造？亲爱的弟兄姊妹，这些外在现象的确是配合主的回来。主的第二次来，但是请听，若是身体没有建造，若是心腹没有装饰整齐，若是新人没有出现，基督是不会回来的。甚至在尼弟兄的支持里面，他说再加2000年，主也不会回来。所以我们注意什么？主回来没有问题啊，问题主回来的时候，我的光景如何大有问题啊？我有没有这个迹象？有没有这种生活的实行？我们还是呢，在主回来的时候，我只好什么？到国度的外面去那边哀哭切齿。真的到那一天，我说我自己啊，哎呀，我怎么不来参加晨宴？先生约我都不愿意来，兄长找我也不愿意参加，我有很多理由。说哎呀，一直黏自己，一直打自己，这叫哀哭切齿。我不愿意我到那一步，我要和你们一同得赏赐啊！所以你看，我们在看以弗所书的时候是这样，你章章都要跳出一个字：身体。不信，我们往下看，来一同读第2小点。来，以弗所1章，是基督的身体，乃是经过结果。第2章呢？2章启示，基督的身体是一个新人，三一神的杰作。第3章呢？3章启示，基督的身体成了三一神的丰满，借着我们得了基督丰富的公义，并借着基督安家在我们心里。第4章呢？4章启示，基督的身体乃是经过过程的三一神与重生基督的调和，并且这个身体是由一个执事建造起来的。第5章启示，基督的身体由光的儿女所组成，做基督的心腹，使基督得满足。第6章启示，基督的身体是三一神团体的战士，为着击败神的仇敌。2小点就是从第2大点到第7大，刚好就是以弗所第1章、第2章一直到第6章。所以你看，你把这个宇宙观看见，基督身体的建造是神行动的方向，你加上去，你看，请这句话哈，1章是身体乃是分事殊共的结果，2章身体是新人，是三一神的杰作，3章身体呢是三一神的丰满，然后呢基督安家，4章呢身体是什么？三一神与重生信徒神人调和，而且是什么？是有一个执事带进的建造，就是第10章，对不对？第5章身体什么？在生命一面是做基督的心腹，让他满足不了。第6章身体什么？是一个三一神的团体战士，击败仇敌。阿门。至少呢，在这头一个部分，就是头2面信呢，要看见什么？基督身体内在的建造，特别是在以弗所书这6章里面，章章都看见身体。好，我们简单再复习一下。第1章看见什么？身体是三一神的分事和殊共的结果。那么第2章呢，身体就是新人了，是三一神的杰作。3章呢，看见身体是三一神的丰满，而且呢，我们在这个丰富里面呢，就能够享受基督安家在我们的心里。到了第4章，身体是怎样？是三一神和信徒就是神人的调和，而且呢，是这一个执事来建造起来的。到第5章，感谢主，我们是光的儿女呢，来做基督的心腹，让基督得满足。不了第6章，这个身体还是三一神团体的战士，来击败神的仇敌。好，我先读一下右地标语的第2句，就是从第2篇出来的。基督的身体这一个新人，是基督在自己里面借着他的死与复活所创造之神的杰作。他的诗章以彰显神无穷的智慧和神圣的设计。弟兄姊妹们，不要认为真的照弟兄所说不但又是6篇信息，真看见我们这6篇信息，让我们的所事所做都在这个宇宙的意象里面实行身体的生活和实际的，都在定着这个行动，达到正确方向，带进基督身体的建造，带进心腹装饰整齐，带进主国度的来临，一同得赏赐。阿们。主祝福我们。阿们。